今天探钓来到了长乐的潭头镇，这个村庄里面有个小水库。昨天朋友在这里夜钓，听到好多大鱼炸水啊，这个听了哪里忍得了啊？今天过来一探究竟，看看能不能这边解锁到巨物。今天我们就把位置选在这个水库的中间了，左边就是坝头，然后来这边刚好是个弯子啊，会挡得住风一点。今天风有点大。哎呀，赶紧开始看看这边的鱼情怎么样。杆子弄出来，先来调漂啊。今天鱼竿用的是7米的卧顶 GT Pro 轻量版，线组搭配5+3，1.5米直线对折，先来带饵调个3目。漂条把我们今天窝料削出来啊！今天带了10几根玉米过来，先削个3根线，给它削碎一点。哎，削出来了，削的好碎啊！今天给它汁水捏出来。刚刚测试了，这边水深在5米多啊，我们现在先从3米开始钓啊，先钓个半回签试一下。走你！来，开胃菜先来个3勺。好，到底没口就给它起竿，10秒钟一竿，频率给它搞起来。掏了快半个小时，一个口都没有啊！果断下底，直接钓底。10点多，一直打到钓底到。哎，刚刚右边的位置挂底了，我现在换到左边来了。现在下钩给它挂个田鼠玉米吧，直接手底了，不搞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了。一钩老玉米，一钩嫩玉米，看它爱吃哪个。挑大颗一点的给它挂上去。这边水都差不多深。走你！脖子给它补下去了，补下去就不管它了，直接手钓。这个位置旁边刚好有棵导树啊，我们现在来开点饵料吧，不会太无聊守大鱼，应该差不多吧。拌一下。来，哇，我11号140米啊！11号140米都能干进去的罗非，哎，兄弟们，这里简直太恐怖了！刚刚就钓了一竿饵料啊！你看这水面上，哇，这还敢钓饵料？这边也来了，哎呦，被罗非包围喽！这老头居然敢给我干的话，他妈哇，这条有点力气啊！这水深钓罗非也是爽歪歪啊！啊，走了都！哇，这罗非怎么这么黄啊？全是罗非，给它下副算了。哎，看你钓多少？来，顶住！这真的是我钓过最好看的罗非啊！怎么会这么黄啊？磨磨唧唧。兄弟们啊，评价一下这个罗非，都是这么金黄色的。哇，这条有点猛啊！哇！来，又是罗非。兄弟们，现在天慢慢黑了，我们玉米再给它补个几勺啊，
看看晚上能不能钓到我们的目标鱼。来了，这个还能到得了底。来了，不是鲤鱼啊，哎呦，鲫鱼啊！哎，天一黑下来就来鲫鱼了，小奶鲫呀，这种应该是土鲫，漂亮。哇，这条有点大。哇，这条是大的。这应该是个鲤鱼了。哇！哎呦，这条是大货啊！哎。哇，怎么还钻旁边去了嘞？这是什么鱼啊？哇！啊！哇，这个可以啊！我靠，兄弟们，饵料上条这么大的鲈鱼啊！你看，这个有2斤多了，这鲈鱼啊！哇，这地方是真牛逼啊！哇，牛逼牛逼，漂亮的鲈鱼！来继续啊，这边的鱼会馋饿啊，饵料都吃，这鲈鱼也是瞎了眼啊！来继续。它现在钓不了，只能钓玉米。哇，又来一条！这是什么？哇，又来一条鲫鱼！这鲫鱼都细长细长的。哇，这鲫鱼好长啊！这个跟我手臂一样长，漂亮的鲫鱼。不是，那里有个什么鲨鱼？上了条歪鲫鱼，尾巴是歪的。这估计也是鲫鱼了。这还有点硬呢。哎呦，又来一条鲫鱼！哦呦，这鲫鱼可以了，想发展了。这鲫鱼还能连竿哎，这条鲫鱼漂亮。来了！哇，这个感觉不像罗非哎。哎呀，这个不是罗非啊。看什么鱼？刮玉米上鱼了，终于上鲤鱼了，好久没上鲤鱼了，太小了。哇，这皮毛漂亮啊！来了，又是鲫鱼。哦。非洲鲫呀，我去！哇，老道的吗？这条？毛道的一条鲫鱼，下面鲫鱼很多啊，白条太闹了，饵料都下不了底。来了，罗非。兄弟们，现在11点多了，现在这窝里面感觉全是罗非呀，再坚守下去也没有意义了，准备收了，不钓了。最后来看我们今天渔获啊，哎，还有饵料忘记喂下去了。哇，也还挺多的嘛，这边。今天就还算看得过去这个大鲈鱼了，其他都罗非鲫鱼了，还有条鲤鱼扔掉了。哎，就那条鲈鱼还可以啊。